今天又来到了大沽河，这个风呢有点大，但是呢，我觉得还可以钓。今天呢，主要以钓鲫鱼为主，然后呢，碰碰运气，看能钓个鲤鱼吧。我先把钓台架上，先开饵。今天的饵料有一款宇智源品牌的鱼上瘾综合饵。今天呢，我们就一份香，一份腥，性香搭配。开饵呢也非常简单，饵水比1比1。然后静置5到10分钟，让饵料充分吸水。这个时间呢，我们就来支家伙，看看我这个小包里是什么。这是宇智源品牌的 AK 系列多功能折叠钓鱼，怎么样？看这颜值没得说了吧？重量只有4公斤，别看它轻，非常结实，可承重460斤。钓铲支架、炮台支架、鱼护支架、饵盆支架、拉饵盆、脚蹬样样俱全。坐垫和靠背都非常厚实，而且坐背呢可以做5档调节，非常方便。这有1、2、3个储物袋。它的前腿可伸缩长度为20厘米，后腿可伸缩长度为14厘米，而且采用的都是无级调节，能够适应多种复杂的地形。这款钓鱼的最大亮点呢是它的前端采用了 U 型的内收设计，2个腿可以自由摆放，收纳呢也非常方便，只要把饵盆取下来，其他的配件均不要拆卸，把椅子折叠起来放进包里就可以了。今天呢，用个 AK 系列7.2手竿，1.5的大线，0.6的子线，0.5号指电新光灯钓钩。浮漂呢，用米吉江湖的 BR04款4号漂，事先3.5克。因为风大嘛，要用气焰大的浮漂，调高钓低，把漂定住。上钩挂大草饵。好了，饵料也开好了，鱼货也挂上了，就等上鱼了。所以这个水域，你别看水浅，就是不能用浪饵，一用浪饵这条就上来了。马上12点了，不钓了，风越来越大，而且呢还有北条子的闹钩，总共呢也没钓几条鱼。看看鱼货吧，看看，一粒10好几斤吧。